中央援建的臨時醫院北大嶼山醫院香港感染控制中心今個月26日啟用，主要是接收輕度至中度病情的確診患者。位於亞洲博覽館旁邊的北大嶼山醫院香港感染控制中心設有6座病房大樓和1座醫療中心，大樓之間都設有醫護人員通道和確診者入病房的通道，確保醫患分隔，減低感染新冠病毒的風險。每座病房大樓有兩層病房，一共提供816張隔離病床。今個月26日首階段先啟用大約48張，55個醫護24小時當值。每一間隔離病房都有呢一啲設咗紫外光燈消毒嘅傳遞箱，方便病房內外的醫護人員傳遞一些醫療用品，但是每次只有一邊的門可以打開，就可以防止到病房裡面的空氣流出來。這裡主要接收16至65歲臨床情況輕度或者中度的確診者，定位和亞博館社區治療設施不同。亞博那邊呢，其實呢很多是非常輕度的病人才可以住在那裡，譬如他不需要氧氣，譬如他真的要一些抗病毒的藥物處理，那邊都是不會做的，但是這裡其實可以做到這件事。當個疫情嚴重一點的時候，就因為有這個醫療設施，我們可以減少對急症醫院的壓力。如果病人情況惡化，需要高流量氧氣或者深切治療，將會轉送到其他醫院治療。感染控制中心亦都有核酸檢測化驗室，每日可以檢測大約1500個樣本，增加醫管局1.5%的檢測能力。無線電視記者何曼君報導。